你好，我是独活男子 Leslie，欢迎收看我的日本生活记录影片。很多人把京都的秋天列入一生一定要去一次的旅行清单，但是京都赏枫也是最容易留下遗憾的一段旅行。日期选错了，看不到最美的红叶；路线安排不好，看到的人头比枫叶还多。就算做足了准备，天气也可能完全不照着预报走。这几年秋天我都在京都赏枫，也踩过不少雷。分享京都赏枫前需要做的5门功课，希望能让你的京都赏枫之旅多一分从容，少一点遗憾。现在就开始笔记，为今年秋天的旅程做好准备吧。京都赏枫最挑战的，并不是景点太少、人太多，正好相反，而是景点太多，而且全部都想去。很多年前，我第一次在京都赏枫，早上在东福寺，中午在真如堂，下午跑去贵船神社。对京都有点地理概念的人都知道，这种赏枫路线根本都在坐车，真正看枫叶的时间大概不到2个小时。累积经验后，我想分享的第一门功课，就是以区域为单位规划路线，而不是聚焦单一景点。举例来说，三千院的秋叶很美，但从市区前往三千院的交通时间成本很高。如果扩大到三千院所在的大园区域，用路线的角度把三千院周围的石像院、宝泉院、来迎院、极光院和古之谷阿弥陀寺串联起来，就能用1天的时间，好好感受大园一带的悠闲气氛，也少了坐车赶路的辛劳。洛北的圆光寺同为赏枫名所，但如果把一城市境内的景点，像是曼殊院、思仙堂、修学院离宫以及赤山禅院串联起来，一定能更优雅地欣赏美景。如果在蓝山只去天龙寺和竹林，那看到的人头一定比红叶还多。但如果稍微延伸一点，往大河内山庄、长吉光寺、二尊院或宝匡院，就能在步行范围内看到更多不一样的红叶美景。其他适合串成红叶路线的例子，包括以东福寺为主，一旁的光明院、龙吟庵、集中院、义华院和圣林寺；东山的银阁寺、真如堂、永观堂和南禅寺也适合串成一条一日赏枫路线。除了路线的安排方式，还有一些延伸的走法，搭配查找 Google Map， 就有机会发现热门景点一旁隐藏的小众秘境。例如刚刚提到的洛北一带，巷弄深处的金福寺就是几乎没有人的秘境，但这里的红叶一点也不逊色。圆光寺附近的入生神社更是只有当地人才会知道的红叶隧道，只要几步路就会看到完全不同的风景。南山深处的大悲阁千光寺，或是藏在巷弄里的燕离庵，还有电车2站距离的鹿王院，同样是在热门景点夹缝中保有自身特色的优质小众景点。白天的枫红十分精彩，而京都夜晚的风景也不遑多让。秋季有一些夜间特别参拜活动，除了能看到和白天不一样的红叶，也是延长旅行价值的聪明玩法。刚刚推荐的东山赏枫路线中，结束了白天的行程先别离开，可以留下来看看夜晚的永观堂，或是多走几步路，
到青年院或知恩院欣赏夜间点灯。南山这一区到了5点左右，商家就陆续关门打烊，但在天龙寺一旁的宝岩院，或是南山电铁2站距离的鹿王院，都能看到精彩的庭园夜景。世界遗产清水寺、东寺、二条城和醍醐寺也都有夜间点灯活动，人潮可能比白天还多，要做好心理准备。但是这个时段看到的京都，有着更为沉稳内敛的个性，似乎又是不容错过的风景。用路线代替单一景点的规划，并从地理上延伸到周围的小众景点，或是从时间上延伸到夜风的体验，避免长距离移动，而是把时间留给枫红美景和慢慢散步的心情。这是我的赏枫经验中总结出的第一门功课。时间绝对是赏枫行程最重要的考虑因素。太早，叶子都没变色；太晚，叶子呈现枯焦状，甚至都掉落在地面上了。如果只是顺着时间的推移，那还很容易安排。但是时间伴随着每年不同的天气，因此每年枫叶变色的时间都不一样。有时只是3天的差异，看到的景色却完全的不同。以经验值来说，11月第2周枫叶会开始变色，大概第3周的时候会出现黄绿红多变的渐层颜色，阳光照射下会非常精彩。11月第4周会是最保险的枫红周，大部分的叶子都已经转红，不过也请做好这一周是最多观光客的一周。12月第1周叶子红透，甚至开始出现枯焦状态，有的地方已经落叶了，可以拍出红叶地毯的效果。但是这些都是经验值，这几年气候异常的影响越来越严重，红叶预测也越来越不准确。例如2025年夏天的时候，预测当年气温过高，枫叶不但会延后变色，甚至会红到12月中。结果11月中突然降温，很多枫叶甚至没有变色就直接枯萎了。12月初树上几乎没有红叶了。而前一年2024年12月第1周的枫红，却是我见过最美的状态，也不太符合平均经验值11月第4周最红的说法。另外，枫叶变色的时间有时也会因为地理位置而有所不同。例如北郊山区的高雄，11月第3周大概就是最美的阶段。若北一城市或蓝山，差不多11月第4周会完全变色。市区偏南一点的寺院，像是东福寺、东寺、城南宫，12月第1周都还有机会遇见漂亮的红叶。时间这个变数虽然重要，但还要和天气及地点综合考量，才有机会遇见最理想的风景。我做过一个实验，2023、2024、2025连续3年同一天去同一个地方赏枫，3年拍到的风景都不一样。也因为过去这几年的经验，我认为枫红预测可以参考，过去的平均经验值可以帮助判断，但都不要过度依赖。因为不可能等到最接近的红叶预测出来才开始安排行程，所以在提早规划的时候，不要纠结1-2天的差异，因为人算不如天算。与其坚持100分的赏枫时间规划，不如只要做好90分的准备，80分的期待，这样从心态上可能会更轻松一点。
我的频道很常被问一个问题，大家都认为秋田京都的观光客很多，为什么我拍摄的影片中都没什么人呢？我的答案很简单，一是避开人多的时段，二是去找没有人的景点。那具体要怎么做呢？先从时间的角度分享技巧。其实每个景点在刚开门或是快关门的时段，人都是最少的。例如清水寺和下鸭神社，清晨6点就开了，7点之前过来，大概都能拍到没人的干净画面。延伸刚刚提到的第一门功课，一条有好几个景点的赏枫路线中，把人最多的排在第一站，比较有机会避开人潮。再来从地点的角度分享技巧，热门景点会吸走大量的人潮，旁边的小众景点很容易就出现没有游客的情形。以三千院为例，几乎所有游客只会停留在三千院，旁边的石像院和来迎院就几乎没什么人，变成极端的热闹宁静反差。南山天龙寺没有安静的时候，但是一旁的大河内山庄，或是往北边走一点的二尊院和燕离庵，人潮就会少非常多。东福寺也是明显的案例，所有游客都挤在卧云桥和通天桥上的时候，一旁的集中院、光明院、义华院仍然能维持高品质的参观环境。泉涌寺旁边的来迎院和云龙院，南禅寺深处的方丈庭园，知恩院深处的方丈庭园，也都是容易被忽略但品质非常好的红叶秘境。寻找能避开人潮的地点，还有一个进阶技巧，就是去那些需要预约才能参观的景点。洛北的修学院离宫是皇室的园林，需要3个月前在官网上预约，还要经过抽签才有机会参观。我连续3年都登记预约，终于在第6次才抽中，好好体验了一次皇室的赏枫品味。另外，虽然主题是京都赏枫，但我想跳脱框架，分享邻居知鹤优质但人少的赏枫体验。从京都出发，约20分钟到比瑞山坂本，把旧竹林院、日吉大社、知鹤院门基和西教寺串成一条1日赏枫路线，人潮比京都少1大半，但红叶品质一点也不输京都。三井寺和十三寺同样距离京都不远，也都有优质的红叶景观。资深一点的玩家，我推荐可以挑战湖南三山的长寿寺、长乐寺和善水寺，以及湖东三山的百济寺、西明寺和金刚轮寺，绝对会见到记住一辈子的绝美画面。观光人数的多寡，绝对会影响参观的品质，甚至会让游玩的心情大打折扣。除了在时间上避开人潮，最根本的方法还是去一些人少的景点。我的第3门赏枫功课就是不要忽略热门景点旁的小众秘境，或是提早预约限定风景，甚至离开京都范围，都有机会为自己创造难忘的秋日回忆。第4门功课很微小，很多人也会忽略，但我觉得非常影响参观过程的心情，就是保暖。赏枫过程中，我常常听到有人喊好冷，然后就匆匆离开了。都计划了好久，也都到现场了，却因为没做好保暖而无法尽情欣赏眼前的美景，那不是很可惜吗？
第一个保暖好物是厚袜子，一定要厚袜子，因为日本的4月几乎都要脱掉鞋子才能进到室内参观，而秋天的寺院地板非常非常冷，如果袜子不够厚，会从脚底冷到心里，只想赶快离开，根本没有心情好好参观。例如参观枫叶民所永观堂的时候，里面有很长一段需要在木头地板走动的参观路线，我就遇到很多加速离开的人。有些日本人在赏枫时会多带一双袜子，进入室内后穿上第2双袜子，这样也是很棒的保暖小技巧。第2个保暖好物是暖暖包，便利商店或药妆店都有卖，而且现在的发热效果能长达24小时，即使在夜间参拜的时候，也能提供御寒的效果。第3个保暖好物是保温瓶。虽然日本的自动贩卖机很多，但有时并不是因为口渴才想喝水，而是因为真的太冷了，随时能喝到一口热水，就会有能量继续走下去。第4个保暖好物是手巾。严格来说，这个不会保暖，但在某些时刻会非常好用。进入神社前的守水社并没有提供擦手纸，洗手的水本身就很冰凉了，洗完手不擦干会很不舒服。我的第4门赏枫功课，就是每天出门的时候都带上这些小物，看似不太重要，却能在每个微小时刻发挥作用，不会因为一点点小事而影响心情。不过我还是不够注意这一类细节。荧幕前的你有没有其他保暖的推荐好物，能反向分享给我呢？最后一门功课听起来像是废话，但却是我这几年的赏枫经验中觉得最重要的一门课题。这门功课就是不要追求完美的红叶，而是不管眼前的风况如何，都当成是最美的风景。为什么会有这种想法呢？因为2024年我见过非常漂亮的红叶，但2025年风况普遍不好，我觉得没有前一年漂亮，心情因此受到影响。即使我准备得非常完善，也有很丰富的赏枫经验帮助判断，但因为天气这种无法掌控的原因，因而见不到完美的红叶。几天后我才想通，来京都赏枫，最终的目的是要透过美景让心情变好。如果被困在过去美好的经验，而不能好好的享受当下，甚至让心情变差，这样不是本末倒置了吗？后来我慢慢调整心情，不再追求完美，也不再被过去的美好框架困住，不再对我无法控制的天气感到失望。之后再见到任何红叶，就开始有种遇到残存红叶的小幸运，心情完全不一样了。在调整心态过后，走着走着会慢慢发现，京都真正吸引人的从来都不只是红叶，有时只是冬日里的阳光，或是巷弄里偶遇的古建筑，优美庭园里无人打扰的时光，甚至只是餐厅老板的亲切问候，这些小小的悸动才能累积成京都最美的回忆。所以我的最后一门功课，就是带着不管见到什么样的红叶，都是最美的风景这种心态，好好的享受眼前的风景，也试着放宽视野，体会京都其他既深度又迷人的一面。从路线安排、时间选择
到避开人潮、保暖技巧，以及最重要的心情调整。分享京都赏枫要准备的5门功课，带给大家更轻松的古都赏枫体验。希望能在今年的秋季旅程中提供一点点帮助。去年开始，我编写了京都赏枫指南电子书，今年稍晚也会提供第2版。除了补充更多京都赏枫的景点资讯，也会增加大阪、奈良和知鹤的赏枫景点，让赏枫这个大主题走出京都的范围，敬请期待喽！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推荐的日本景点，或是觉得我的分享具有参考价值，欢迎订阅或分享，让我们一起深探日本旅游的魅力。チャンネル登録よろしくね。